BBKL 最新的条规不能再隔房子。那我来告诉大家一下，你会怎么样受影响到。首先呢，你不能隔房间，他的意思是说你完全不能隔房间。那么受影响的是什么 property 呢？是不是只是住宅的而已？是不是住宅的房地产不能隔房，还是其他的 property 也一样不能隔房呢？那么他的意思是说呢，在代的或者 residential 代的 property 一起都会受这一个控制。你们要知道，你们买的 property 虽然你们买的时候呢，它是 commercial 代的 commercial 代的，但是它只要有 HDA， 它就是算是住宅区的。凡是是有受 HDA 保护的房地产，它都是算是住宅的。那么它现在这一个通告呢，指的是只是有 HDA 的 property， 只要是 bangunan kediaman 或者 commercial， 就是那个地呢是属于 commercial 或者 residential， 只要它有受 HDA 保护的话，那么呢你就不可以再隔房。如果我是房地来原本就是拿来做 office， 我可以隔房吗？它这里是没有说到，表示说肯是没有被影响到。